哎呀，好不容易搬上来，又掉到深的地方去了，哎呀！蚂蚁搬葡萄干，从这么低的地方要搬到上面高的地方，它也失败了几次，然后还不放弃。有终于搬上来了呢，那这怎么搬来搬去，结果又掉到深的地方去了？哦，这么厉害啊！从那么深的地方要搬上这么高的地方，哎呦，真厉害呀！真的搬上来了。那蚂蚁雄兵真厉害啊！真的从那么低的地方搬到这么高的地方，啊，这蚂蚁真厉害。